王一博是娱乐圈中一个并不搞笑却总能让我们开怀大笑的人，没想到因为他获得了金鸡奖的提名，我认为这完全是他的实力，请各位黑粉绕行。陈尔独具慧眼，启用青年才俊王一博，精心雕琢无名，使得王一博的演技得以尽情发挥，形象深入人心。陈尔的伯乐之时无疑为王一博的艺术之旅点亮了明灯，这样的机会对于年轻的王一博来说无疑是一种幸运，更为他未来的电影事业铺设了基石。在这部作品中，王一博与影帝梁朝伟互相辉映，犹如繁星闪耀于夜空，他在众多表演巨匠的簇拥下压力自然如山而至，然而他并未因此而怯步，反而以积极的态度迎接挑战，将压力化作动力，激发出更强烈的创作热情。王一博在电影《无名》中的出色表现仿佛一股旋风般席卷了观众的心，不仅赢得了满堂喝彩，更为自己的电影事业铺设了犹如彩虹般的宽广道路。他的天赋与努力犹如春天的雨水，为他的艺术生命注入了勃勃生机，充分肯定了他的才华和付出。未来的发展前景如同一幅璀璨的画卷，充满了无尽的可能性和期待。让我们一同期待这位电影星星在未来的电影天空中继续闪耀，为观众带来更多惊喜和感动。总的来说，陈尔导演的《无名》为年轻的王一博拓展了更加宽广的艺术领域，使得他的天赋得到了充分释放和展现。在这个过程中，王一博不仅从中获得了成长与提升，更为自己的未来打造了坚实的基础。这次合作既是一次成功的艺术实践，也是一次不同艺术风格之间的激情碰撞与交融。王一博 Yibo， 1997年8月5日出生于中国河南省洛阳市，中国内地流行乐男歌手、演员、职业摩托车赛车手，男子演唱组合 UNIQ 成员。2014年9月15日以 UNIQ 组合成员身份正式出道。作为一位多才多艺的艺人，王一博在音乐、影视等多个领域都展现出了出色的才华，他的演技深刻自然，让人看了不由得为之赞叹。在之前上映的电影《陈情令》中，他所饰演的角色让人印象深刻，不仅外形上扮相宜人，而且将角色的性格特点完美地呈现出来，赢得了观众的一致好评。金鸡奖是中国电影界的最高奖项之一，每年评选出的优秀电影和优秀演员都备受关注，能够获得金鸡奖的提名是对演员演技和实力的最大认可。王一博的名字出现在这个备受瞩目的名单中，无疑是对他个人才华和努力的最好肯定。我相信这个消息对王一博来说是一种鼓励和动力，获得金鸡奖的提名让他更加坚定了在演艺事业上不断努力的决心，这也将激励他在未来的发展中继续保持出色的表现，为观众带来更多优秀的作品。总的来说，王一博获得金鸡奖的提名是对他在演艺界实力的一种肯定，我们期待着他在未来的发展中继续发光发热，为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表演。我相信只要他不断努力，一定会在演艺界取得更大的成就。